1943年10月凌晨3点，吕宋岛西海岸18镇近郊，12道黑影贴地蠕动，动作精准，呼吸轻缓。这是由美军越狱战俘组成的赞巴莱斯军区特种作战小组，战友们称其为“幽灵小队”。队伍中段，杰克·霍金斯半蹲俯身，紧握步枪，眼底寒意凛然。这位被日军关押16个月的战俘体重仅剩53公斤，较战前轻了36公斤。疟疾留下的战力仍偶有侵袭，却丝毫不影响他的专注。瞄准镜稳稳锁定100米外的日军海岸电台站，那正是小队此次突袭的目标。这座电台站被铁丝网环绕，4角设岗哨、探照灯，每10秒扫过营地。18名日军卫兵来回巡逻。中央矗立的2座60英尺高无线电天线昼夜传递信号，协调海上巡逻队是日军控制该区域的通信核心。幽灵小队的任务便是天亮前摧毁电台，扎到天线，切断日军海上通信。这是霍金斯加入小队后的首次大规模突袭，也是他越狱6个月来最危险的任务。没人能想到，这个曾弱到难以上路的战俘，日后会成为太平洋丛林中令日军闻风丧胆的致命杀手。为顺利完成任务，霍金斯抬手示意部署，左侧6人迅速散开，抢占北侧高地，架设缴获的日军重机枪，对准岗哨与巡逻路线。右侧6人随他摸至铁丝网边，用钢线剪开仅容1人通过的缺口，全员动作利落，每一步都经过精准盘算。他们已在日军控制区渗透4天，徒步35英里，白天藏于丛林洞穴，夜间借星光行军，避开所有巡逻队与村庄，只为这一刻的突袭。凌晨3点05分，霍金斯发出攻击信号，北侧重机枪率先开火，枪声划破夜空，子弹密集射向岗哨。第1名日军卫兵应声倒地，鲜血溅屋，探照灯玻璃灯光瞬间斑驳。营地内日军陷入慌乱，喊叫声与枪声交织，巡逻兵仓促找掩护反击，却不知这只是诱饵。北侧火力刻意吸引注意力，正是为霍金斯小队创造突袭窗口。霍金斯率先冲过缺口，灵活避开探照灯，窜至营地边缘木屋后隐蔽观察。1名日军正疯狂向高地射击，全然不顾身后。霍金斯缓缓举起步枪，瞄准其后心。80码正是他的擅长射程。战前身为美军第31步兵团上士的他，曾在300码外精准狙杀日军，创下单次战役5人确认击杀的战绩。指尖发力，扣动扳机，子弹精准命中日军后心，对方应声倒地，步枪落地，发出清脆声响。霍金斯即刻拉栓退壳，重新上膛，瞄准试图操作电台的通信兵。一声枪响后，电台信号泛起杂音，随即彻底中断。队友紧随霍金斯推进，分工明确，2人安放炸药，2人负责掩护，霍金斯则专职狙击反抗日军。日军深陷交叉火力，难以组织有效反击。他们惯用正规阵地战面对幽灵小队精准猎杀打了就跑的游击战术，束手无策。浓密丛林成为天然屏障，日军重武器无法展开，只能被动挨打。霍金斯的步枪持续精准射击，每一发子弹都绝不浪费。16个月的战俘生涯让他格外珍视每一份物资。1名日军军官挥刀欲集结兵士，霍金斯瞄准其手臂，扣动扳机，军刀落地，喊叫声瞬间骤停。他刻意留活口，维持营地混乱，为队友安放炸药争取时间。凌晨3点14分，炸药安放完毕，队友发出撤退信号。霍金斯扫视营地，确认无漏网之鱼后，转身冲向铁丝网缺口，身后爆炸声骤起，火光冲天，无线电天线倒塌，电台建筑被炸毁，剩余日军被冲击波掀飞，哀嚎间隙。整场突袭仅耗时9分钟，幽灵小队迅速撤离，悄无声息地消失在丛林深处。日军增援抵达时，营地只剩一片废墟，14具日军尸体散落各处，电台彻底报废，海上巡逻彻底陷入混乱。霍金斯与队友向赞巴莱斯山脉撤退，
5天后安全返回游击队基地，圆满完成这场零伤亡突袭。这场突袭只是霍金斯复仇的开端。6个月前，他还被困卡巴纳图战俘营，挣扎在死亡边缘。1943年4月，他体重仅118磅，身患疟疾、痢疾与脚气，瘦得皮包骨头，连站立都需扶墙。16个月的战俘生涯摧残了他的身体，却浇不灭复仇之火。他亲眼见证2400名战友死于疾病与处决，目睹日军虐待战俘，更亲历了巴丹死亡行军中650名同胞的惨死。1942年4月9日，巴丹半岛美军与菲律宾联军投降，约76000名兵士沦为战俘，霍金斯便是其中之一。他们被迫踏上巴丹死亡行军，烈日下徒步跋涉，无食无水，稍有迟缓便遭殴打甚至处决。霍金斯途中染上疟疾，高烧不退，却不敢有半分停歇。他深知一旦倒下便再无生机。6天后抵达奥唐奈战俘营，这里沦为人间地狱，缺衣少水，食物没变，每天都有50人死于疾病。至6月已有1000余名美军战俘丧生。当年6月，日军将大批美军战俘转移至马尼拉以北60英里的卡巴纳图战俘营，条件虽略有改善，却依旧恶劣，疟疾、痢疾肆虐，每天仍有20-30人死亡。霍金斯抵达时，体重从战前187磅降至162磅，疟疾反复发作，身体日渐虚弱，至12月体重仅剩131磅。难以完成劳改，而日军会削减无劳动能力战俘的食粮，死亡已然临近。霍金斯不愿坐以待毙，越狱成了他活下去、为战友复仇的唯一出路。卡巴纳图战俘营被铁丝网环绕，四角设有岗楼，200名卫兵看守3000多名战俘，巡逻戒备森严，但卫兵人数有限，监视存在明显漏洞。日军的残酷规定让战俘们不敢轻举妄动。1人越狱，10名同胞便会被处决。权衡利弊后，霍金斯决心冒险。1943年1月，他开始秘密筹划越狱，每日观察日军巡逻换岗规律，寻找防御薄弱点，同时偷偷留存少量米饭，作为越狱后的食粮。他未将计划告知任何人，避免消息泄露，连累战友。3个月后，霍金斯摸清换岗规律，每日下午4点至4点半。西侧卫兵换岗间隙，人数最少，注意力最松散。4月3日，他被分配至营地外2英里的修路劳役队，绝佳的越狱机会终于来临。当日下午4点15分，霍金斯借口至丛林如厕，在卫兵陪同下抵达丛林边缘。进入丛林50英尺后，他立刻加速狂奔，钻进浓密植被向西逃窜。等卫兵察觉异状展开追击时，他已跑出400码，彻底消失在丛林深处。日军随即展开大规模地毯式搜捕，直至天黑才暂停。次日清晨捕持续追击，却始终无果。为实施报复，日军于4月5日处决了卡巴纳图战俘营的10名美军战俘。霍金斯战后得知此事，愧疚之余，更坚定了复仇决心。他要让战友的牺牲不白费。越狱后的霍金斯向西奔赴赞巴莱斯山脉，那里有菲律宾游击队活动，是他寻求庇护与武器的唯一方向。他避开道路与村庄，昼伏夜出，仅凭战前4年的菲律宾服役经验辨别方位。丛林环境恶劣，他靠野菜吸水充饥，污染的溪水让他患上严重痢疾，身体备受煎熬。9天后的4月12日，霍金斯终于抵达赞巴莱斯山脉山路。他已徒步45英里，整整5天未曾正经进食，体重跌至118磅，最终脱水昏迷在小溪边。14小时后，他苏醒过来。一名菲律宾游击队员发现了他，确认其美国人身份后，决定带他去见游击队指挥官。这支游击队由美军罗伯特·拉帕姆少校指挥。巴丹沦陷后，他成功逃脱，
召集了800名菲律宾游击队员及数名美军越狱战俘，专门袭击日军前哨补给车队与通信线路。4月15日，霍金斯见到拉帕姆少校身份核实后，少校见他身体极度虚弱，决定让他先安心休养，待体力恢复后再参与作战。霍金斯在休养营与其他美军战俘一同接受诊治与补给。菲律宾医师用走私的奎宁为他治疗疟疾，这是他被俘以来首次获得正规抗疟诊治。6周后，即1943年6月1日，他体重恢复至142磅，体能基本达标。第一时间找到拉帕姆少校主动请战，迫切渴望重返战场完成复仇。拉帕姆少校被他的决心打动，将他分派至赞巴莱斯山脉东侧的游击小队。这支小队由60名菲律宾队员组成，指挥官拉蒙桑托斯擅长伏击战，专职袭击日军补给车队与巡逻队。霍金斯获发一套装备：步枪、40发子弹、手枪及2个弹匣，外加背包、水壶等必要物资。这套装备虽不算精良，却足够支撑丛林作战。步枪射程远，精度高，适配远距离狙击；手枪威力强劲，适合近距离防身。拿到武器的那一刻，霍金斯眼神重焕锐利，他的复仇之战正式打响。1943年6月9日，霍金斯参与了越狱后的首场战斗，伏击日军补给车队。情报显示，3辆装载粮弹的日军卡车将途经5号公路，由12名兵士护送。桑托斯小队在公路弯道设下埋伏，此处丛林茂密，两侧皆是高地，是伏击的绝佳地点，可借助地形形成交叉火力。霍金斯与6名队员占据北侧高地，担任狙击任务，控制100米范围内的公路区域，其余队员分布在两侧待命。下午2点20分，日军车队以每小时25英里的速度驶入伏击圈。桑托斯带车队全员进入杀伤区后，用缴获的日军重机枪率先向领头卡车开火。重机枪声响起，领头卡车司机当场毙命，车辆失控，冲入沟渠起火。后2辆卡车紧急刹车，日军兵士跳车躲在车后反击，注意力全被南侧火力吸引，全然未察觉北侧埋伏。霍金斯抓住战机，举枪瞄准80码外，躲在第2辆卡车后的日军扣动扳机，精准命中其胸口。他迅速拉栓上膛，再次射击，又一名日军应声倒地。日军察觉北侧有狙击手后仓促反击，却被丛林植被阻挡，始终无法命中目标。4分钟后，战斗结束，12名日军全部被歼，游击队员0伤亡。众人迅速搜查卡车，缴获3把步枪、2挺重机枪、数枚手榴弹及大批粮弹、药品与衣物，用完好的第3辆卡车将物资运回基地。这场战斗中，霍金斯发射6发子弹，确认击杀2人，疑似击杀1人。这是他越狱后首次击杀日军。距上一次巴丹战役中的狙击已过去14个月，他重新找回了兵士的状态，复仇的决心也愈发坚定。此后3个月，霍金斯跟随桑托斯小队参与11次伏击战，表现突出。他沉稳耐心，擅长远距离狙击，50至150码内可精准歼敌，从不浪费弹药，不冒无谓风险。凭借专业战术素养与坚韧意志，他成为小队最得力的战士。至9月，确认击杀数达14人，是游击队中击杀日军最多的美军兵士之一。霍金斯的表现被拉帕姆少校看中。1943年10月，少校组建全美军越狱战俘组成的特种小队，共12人，专职执行远程侦察、突袭与破坏任务，代号幽灵小队。队员们如同幽灵般穿梭于日军控制区，突袭后不留痕迹。霍金斯凭借出色战力成为小队核心。幽灵小队成员均是历经战俘营折磨与丛林逃生的老兵，复仇决心坚定，战力出众。他们善用地形优势，采取精准打击、快速撤离的战术，专挑日军防御薄弱点下手，让擅长正规战的日军防不胜防，将丛林战的优势发挥到极致。10月18日，幽灵小队首战
便是18镇日军电台站突袭，即开篇之战。这场零伤亡突袭让小队一战成名。此后18个月里，他们共执行27次任务，摧毁日军桥梁、弹药库等多处设施，累计击杀日军约183人，自身几乎无伤亡。霍金斯参与了23次任务，4次因疟疾复发留营休养。他始终担任狙击手，凭借精准射击，成为小队击杀数最多的成员。至1945年4月，他在幽灵小队期间确认击杀49人，加上此前的14人，越狱后总击杀数达63人，远超巴丹战役的5人战绩。霍金斯并非个例，二战菲律宾战场上众多美军越狱战俘加入游击队，成为顶尖战力。他们皆是专业兵士，历经战俘营磨难后，不为苟活，只为复仇而战。凭借丰富的作战经验与坚定的信念，在丛林中续写战士的荣光。威廉·法索斯上士、乔治·戴维斯下士、克莱德·蔡尔德里斯技术上士等人均是这样的英雄。他们越狱后加入游击队，累计击杀日军数十人，有的还负责训练菲律宾队员，用不同方式对抗日军暴行。这些人是太平洋战场的无名英雄，多数牺牲后尸骨无存，幸存者也鲜少提及过往。战后回归平凡，但他们的贡献不可磨灭。训练游击队，破坏日军补给，提供情报，凭精准战术以少胜多，为菲律宾解放提供了重要支撑。美军统计显示，1942年至1944年间，约500名美军战俘从菲律宾日军战俘营越狱，其中350人成功存活并加入游击队。他们累计击杀约4100名日军，平均每人24个月内击杀11.7人，战力是普通美军步兵的5倍。战力差距源于战术与心理的双重优势。战术上，他们采用打了就跑的伏击战，善用地形避开日军主力，融合正规战术与游击战术，大幅提升作战效率。这与1899年菲律宾革命军对抗美军的战术异曲同工，皆是弱小力量借地利挫败强敌。心理上，战俘们历经炼狱般的折磨，目睹战友惨死，早已无所畏惧。这种破釜沉舟的心态让他们作战勇猛，不惧牺牲，每一次击杀都是对战友的告慰。相比之下，普通步兵无此绝境经历，作战时难免有顾虑，战力稍逊。日军称这些游击队员为丛林幽灵，对其忌惮不已。他们凭空出现，突袭后即刻消失，根本无从追踪。日军虽加大巡逻力度，强化防御部署，甚至报复平民，却始终无法根除游击队。这些越狱战俘持续作战，不断削弱日军的有生力量。1945年1月，美军第6集团军在吕宋岛登陆，正式启动菲律宾解放战役。赞巴莱斯军区游击队配合美军作战，提供情报，抢占交通要道，牵制日军兵力，为美军推进扫清了障碍。1月30日，幽灵小队参与卡巴纳图战俘营解放行动，与美军游骑兵阿巴拉莫侦察队联手，营救513名美军战俘。霍金斯与队友负责封锁日军增援路线，阻击援军，确保营救顺利。16个月后重回战俘营，他已从阶下囚变为解放者。营救行动圆满成功，513名战俘全部获救。霍金斯在营地见到昔日战友，他们依旧瘦弱憔悴，历经33个月的囚禁，早已面目全非。面对战友的询问，他仅简单告知自己成功越狱，谈及过往，只一句为战友报仇，便再无多言。阿巴纳图战俘营解放后，幽灵小队继续追击向吕宋岛北部撤退的日军。此时的日军已陷入混乱，兵力分散，补给中断，沦为散兵游勇。小队沿用伏击战术，逐个清剿日军，将其逼入丛林深处，任由疾病完成最终的清算。1945年4月17日，霍金斯参与了二战期间的最后一场战斗。幽灵小队在碧瑶市北部山谷伏击23名日军巡逻队，占据两侧高地，形成交叉火力，6分钟内全歼日军，自身零伤亡。此战过后，饱受疟疾与伤病困扰的霍金斯彻底退出作战，
他已完成使命，以63名日军的击杀战绩告慰了遇难战友。1945年8月15日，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二战落幕。霍金斯在菲律宾奋战28个月，其中16个月为战俘，12个月为游击队员。他从瘦骨嶙峋的战俘蜕变为令日军闻风丧胆的杀手，累计击杀68名日军，用战绩告慰了所有遇难战友。1945年9月，霍金斯被疏散至马尼拉，体重恢复至156磅，仍患有疟疾、肠道寄生虫等病症。随后被送往美国旧金山医院接受诊治。1946年3月，他以陆军上士军衔从美军退伍，荣获银星勋章、紫心勋章与铜星勋章，表彰其敌后作战的功绩与负伤经历。退伍后，霍金斯告别了菲律宾的丛林，硝烟，踏上返回美国的归途。轮船停靠旧金山港口时，他望着熟悉的城市天际线，没有衣锦还乡的荣光，只有历经磨难后的疲惫与平静。16个月的战俘生涯，12个月的丛林游击，那些枪林弹雨、饥寒交迫与战友牺牲的画面，如同刻在骨子里的烙印，让他难以释怀。最终，他回到了家乡俄克拉荷马州塔尔萨这座远离战场的小城，成了他安放过往、重启人生的港湾。为了谋生，他找到了一份营造工人的工作，每天和钢筋水泥打交道，重复着繁重却安稳的劳作。这种脚踏实地的忙碌能让他暂时忘却战争的创伤。1948年，霍金斯与当地一位名叫玛丽的姑娘结婚，婚后不久便有了2个儿子，组建起属于自己的小家庭。他极少主动提及二战经历，即便家人偶然问及，也只是轻描淡写地说自己曾是战俘，侥幸成功越狱，从未透露半句丛林中狙击日军浴血奋战的赫赫战绩。在家人眼中，他只是一个沉默寡言、勤劳顾家的丈夫与父亲，会在清晨早早出门上班，傍晚按时回家陪伴孩子玩耍，周末打理庭院里的花草，过着最平凡的日子。唯有在深夜辗转难眠时，那些战死的战友、战俘营的苦难才会悄然浮现。沉重的战争记忆让他选择将过往封存，他不愿让家人被这些血腥与伤痛裹挟，更不愿再重温那些绝境中的挣扎，只想以平凡人的身份守护这份来之不易的安稳。时光荏苒，30余年过去，二战的硝烟早已散尽，许多尘封的战场故事渐渐被岁月遗忘。1978年，一位专注研究菲律宾游击队运动的历史学家艾伦·斯图尔特，在整理美军罗伯特·拉帕姆少校的战后报告时，偶然发现了杰克·霍金斯这个名字。报告中简要记载了他作为越狱战俘加入游击队，参与多次突袭任务，精准狙击日军的事迹。寥寥数笔却极具分量，让斯图尔特心生好奇，这个战功卓著的战士战后究竟去向何方？为了还原这段被遗忘的历史，斯图尔特开始四处寻访，查阅大量退出役军人档案、地方户籍资料，辗转多个州，终于在俄克拉荷马州塔尔萨找到了霍金斯的下落。当斯图尔特登门拜访，说明来意，希望采访他，完整记录他的游击岁月与越狱经历时，霍金斯起初婉言拒绝。他早已习惯了沉默，不愿再揭开尘封的伤疤。但斯图尔特的一句话打动了他：您的故事不只是您一个人的回忆，更是那些并肩作战却未曾留下姓名的战友的荣光。他们不该被历史彻底遗忘。这句话让霍金斯沉默了许久。那些与战友并肩伏击，在丛林中相互扶持，为牺牲同胞复仇的画面再次涌上心头。最终，他点头同意了采访。他知道自己有责任为那些逝去的战友留下一段真实的记录。采访过程中，当被问及越狱后究竟击杀了多少日军时，霍金斯坐在自家的藤椅上，指尖轻轻摩挲着掌心因长期握枪留下的厚茧。沉默片刻后，缓缓说道：“我从未自行统计过，每次战斗只想着完成任务，掩护战友。至于击杀数量，都是队友记录的。”斯图尔特随后查阅了幽灵小队的战后原始记录，
拉帕姆少校的作战日志以及其他幸存队员的回忆，最终核实确认，霍金斯越狱后累计击杀日军63人，远超他在巴丹战役中5人的狙击战绩，是幽灵小队中击杀日军最多的成员之一。谈及越狱后战力大幅提升的原因，霍金斯的眼神渐渐变得坚定，褪去了平日的温和，多了几分当年战士的锐利。他坦言，战前在巴丹打防御战，我们物资匮乏，兵力悬殊，只能被动防守，不断撤退，每一步都走得艰难。但越狱之后，我没有退路了，身后是战友的牺牲，身前是残暴的敌人，我只能主动出击。我们可以自主选择伏击地点，把握作战时机，把正规战术和丛林游击战术结合起来，避开日军的优势，发挥我们的精准狙击能力。更重要的是，我不是为了自己而战，是为了那些死于战俘营、死于日军屠刀下的战友。为了他们，我必须赢，不能有丝毫退缩。这番话里没有炫耀，只有历经绝境后的坚定与对战友的深切缅怀，每一个字都承载着他那段浴血复仇的岁月。当斯图尔特追问亲手击杀数十名日军是否有过愧疚时，霍金斯的态度格外坚定，没有丝毫迟疑。他微微挺直脊背，语气沉重却有力：“我不愧疚，一丝一毫都没有。”紧接着，他的声音低沉了几分，缓缓回忆起战俘营的苦难。我亲眼看着2400名战友，有的死于饥饿，有的死于疟疾，有的被日军肆意殴打处决。我亲历巴丹死亡行军，650名同胞倒在烈日下，连一具完整的遗体都难以留存。日军对待战俘的残暴，对待无辜平民的屠戮，我至今记忆犹新。我所做的一切都不是无端的杀戮，而是正义的复仇，是为那些被残害的同胞讨回公道。他顿了顿，抬手拭去眼角的湿润，继续说道：“如果战争没有结束，如果日军还在残害我的同胞，我会毫不犹豫地拿起枪继续战斗，直到把他们彻底赶出这片土地。”这份坚定源于他所经历的苦难，源于对战友的缅怀，更源于对正义的坚守。在绝境中，他用枪口捍卫尊严，用战绩告慰亡魂。这份执念从未因岁月流逝而淡化。晚年的霍金斯依旧受疟疾后遗症困扰，每逢阴雨天，关节便会隐隐作痛。那些战争留下的创伤终究伴随了他一生，但他始终保持着勤劳的习惯，依旧会打理庭院，陪伴家人，日子平淡而安稳。1994年11月7日，杰克·霍金斯在塔尔萨的家中平静离世，享年78岁。家人按照他的遗愿，将他安葬在家乡的公墓墓碑上，只刻着他的名字、生卒年月以及美军陆军上士的军衔，简洁而朴素。遵照家人的意愿，当地报纸刊登的讣告中仅简要提及他的军旅生涯与退伍后的生活，对他越狱、参与游击作战、击杀数十名日军的战绩只字未提。家人深知霍金斯一生低调，不愿被过往的战功裹挟，更不愿因那些血腥的记忆被人铭记。他们只想让他以一个平凡的丈夫、父亲、普通人的身份安息在这片他守护的土地上。但霍金斯的故事不该被这样沉默地掩埋。他从瘦骨嶙峋、挣扎在死亡边缘的战俘，蜕变为令日军闻风丧胆的丛林幽灵，用勇气对抗暴行，用信念支撑前行，用战绩告慰战友。他是绝境中崛起的英雄，是正义的化身。他的经历值得被每一个人铭记。杰克·霍金斯从来都不是一个孤立，他是二战菲律宾战场上无数越狱战俘战士的缩影。在那个黑暗的年代，约500名美军战俘从菲律宾日军战俘营越狱，其中350人成功存活。他们放弃了苟活的机会，毅然加入游击队，用自己的方式对抗日军暴行。这些战士和霍金斯一样，都历经了战俘营的炼狱般折磨，目睹了战友的惨死，承受着身体与心理的双重创伤，却始终没有放弃对正义的坚守。他们中有像威廉·法索斯上士那样擅长伏击作战，
累计击杀日军数十人的勇士。有像乔治·戴维斯下士那样重伤后依旧坚守战场、掩护队友撤退的硬汉，也有像克莱德·蔡尔德里斯技术上士那样放弃狙击岗位，专心训练菲律宾游击队员，传授作战技巧的教官。他们来自不同的部队，有着不同的经历，却因同一个信念聚集在一起，为战友复仇，为解放而战。他们在丛林中穿梭，如同幽灵般精准打击日军，用打了就跑的伏击战术，以少胜多，不断削弱日军的有生力量。他们在绝境中不屈不挠，在苦难中坚守初心，以自身的方式续写着战士的荣光。即便未曾载入正史，未曾被万众瞩目，他们的勇气与信念依旧闪耀着光芒，成为人类对抗邪恶、坚守正义的象征，印证了绝境中信念足以凝聚成致命的力量，足以点亮前行的希望。这些战俘战士用生命与鲜血为菲律宾解放事业和二战的最终胜利立下了不朽功勋。他们不仅在战场上击杀日军，破坏日军补给线与通讯设施，牵制日军兵力，为美军的推进扫清障碍，更主动训练菲律宾游击队员，传授枪械使用、狙击技巧与伏击战术，帮助当地游击队提升战力，让反抗日军的力量不断壮大。据美军战后统计，这些越狱战俘组成的游击力量累计击杀约4100名日军，平均每人24个月内击杀11.7人，战力是普通美军步兵的5倍。他们的贡献不可磨灭。二战结束后，大多数幸存的战俘战士都选择回归平凡，如同霍金斯一样封存过往，默默生活。有的从事农作作，有的成为工人，有的经营小店。他们鲜少提及自己的战功，甘愿做无名英雄。许多战士牺牲后尸骨无存，连姓名都未曾留下，只在历史的尘埃中留下一丝微弱的痕迹。但他们的传奇值得被永远铭记，他们的精神值得被永远传承。正是这些平凡而伟大的战士，在绝境中挺身而出，用勇气对抗残暴，用信念守护正义，才换来了日后的和平与安宁。他们的故事不仅让我们看到了战争的残酷，更让我们愈发珍视当下的和平，敬畏勇气与信念的力量。这种在绝境中不屈不挠、为正义挺身而出的精神，永远不会过时，会永远激励着后人，铭记历史，缅怀先烈，守护和平。